刚刚来到这个世界的小猫们时，不幸遭受了车祸的重创。尽管身受重伤，濒临生命的边缘，他依然用尽最后的力量将他的孩子们紧紧护住，展现出母爱那无与伦比的力量。这一幕被一位心地善良的过路人所目睹，他满怀怜悯与希望，给予受伤的猫妈妈清水，并努力将它送往动物医院。医生发现它因长期缺乏营养而状况堪忧。面对这位不屈不挠的母亲，医疗团队全力以赴，期盼它能够睁开眼睛看世界。同时，那些小奶猫虽然饱受饥饿，但依旧安然无恙，显示出它们将会在得到适当的营养后恢复健康。好心人不仅为这些幼小的生命提供了营养剂，还精心照料这个小型家庭，成为他们的守护天使。经过一系列紧急救治与康复过程，猫妈妈终于醒来，虽然留下了一些后遗症，但在这位善良男子与医生的不懈努力下，他的健康状况逐渐好转。出于对这个小家庭的深厚爱意，这位年轻人甚至找了一份额外的工作，仅仅是为了支付高昂的治疗费用，希望让这个小家庭能够重新站立，迎接新生活的希望。经过持续不断的努力，猫妈妈及其孩子们不仅康复了，还被这位善良的年轻人收养，找到了一个温暖的家。相信在好心人的悉心照料下，小猫们也能健康的生活下去。善行与善意终将会在不可预见的时刻以另一种形式回到我们身边，让我们珍惜每一个生命，传递人与动物和谐共生